大家好，我是蛋黄，欢迎来到蛋黄的游戏时光。我们今天要来介绍传点。这个传点呢是一个朋友改的，因为这个传点我还不太熟悉，我就打横点过去。我设过。到了。这游戏出租房间1星期15转，1个月30转，1年35转，永久40转。此工程为写 RES 空的 TP 空的 WEFEY 底线01上下接着打中间项。那个有卷好东西可以密 STEVEYWEFEY 或者是 QWERTY9999刻上网，不在的话请留纸条。哇，好长哦！今天我要念死了。高级捐赠、矿物等、烽火台等。然后等一下，过去一点，好。终极捐现金、铁金钻生之率。初级捐赠杂物类，那都还好。看到他表示他喜欢你，然后谁啊？恐怖分子恶人猪防白王无法无天，防白王无可。跟大家讲，那个无可的命名牌是我捐的，要讲一下。这一个朋友改的传点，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来哦。然后抽龙蛋一次20分，很好啊，龙蛋抽到就很好啊。它价格已经不是爆箱，那这些爆箱里，我的花束爆箱区，那这有写谁捐赠的，我就念一下，反正都有开麦了，第一次开麦，感谢 HINKINXHIN 捐的龙蛋成衣，中间想成衣，哇，太强了！然后花束邮标有点怪怪的，好听。感谢 STVYWEFEY 捐的唱片盒马，值得嘉奖。然后这里应该是捐赠局嘛，捐献很好啊。然后这就客房很理想，不错。后面还有许多的空房子啊，空房间啊。很好啊，就是当的。这里就像那种警卫室吧，我想一下我要怎么进去。警卫室，我有说我名字吗？没有，那我进不去。就稍微看一下，还是我进去看看。我想到一个方法，等一下我要按着 Shift。等一下，我怎么开不了吗？好，成功。这就是本能的乱进别人房间法，这也是保护雨水，这样也没用啊。所以这个床你们一定不能睡，进来了没有用。这是合成台，那有很多箱子，就不打开了，因为应该好的东西都有色。等一下玩错了，退出主菜单。后就可以过来咯，但是你们一定要打传点，因为我有设置后面如何设置 T S S E T H O N E， 它就会显示一个后点设置，然后此工程为这样子，机械 RES 空格，没打到写。空格 TP 空格 WEA
Y 极限零一，跟大家讲一下，这个船点有社保。我刚来的时候是没社保的，因为刚来的时候啊，就小白队，然后啊，就是这样啊，就是拿着镐子这样把它乱破坏。然后之后这个船点的副主就，这船点的主人就打社保啦，觉得还不错。然后这里的玻璃都是我捐的，我捐的3组玻璃砖。好可爱哦！这样子好可爱哦，按下 Shift， 哇，我好可爱哦！好啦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回再见，记得点那个喜欢跟订阅哦。想追随影片记得要按订阅，然后记得留个言，让我知道我哪个地方有点不好。谢谢大家的收看，下次再见哦，拜拜。